下一个节目是一二三 relax。大家好啊，今日我都想跟大家分享一下咧，点样为孩子准备开学嘅。首先第一样嘢好重要嘅，就是家长的心理准备都要预先做好嘅，就唔好俾自己一啲紧张嘅情绪咧，再影响孩子嘅，令佢更加紧张。咁我哋准备好自己啦，咁就可以去帮助孩子。同一时间咧，当然我哋要做足准备啦，就是开学要需要用嘅嘢咧，我哋都要准备好。同一时间咧，点样可以令到孩子咧都开心咁样开学呢？首先要让佢哋嗰个参与度提高，就是佢哋用嘅物品最好咧可以同佢一起去挑选啦。挑选一些合理的，你又觉得功能性 OK， 而他又觉得个形象上面啊，他喜欢的，他喜欢使用的，那就可以增加他学习的兴趣和翻学的意愿。另外一样东西，我们可以在每一日睡觉之前呢，都跟他讲一些小故事啦，还有呢都话定给他听翻学之后可能会遇到什么样的情况，我们一起去想解决的方法。记得是我们一起去想解决的方法，而不是将这个问题抛给小朋友去独自面对。另外一样东西，我觉得仪式感都很重要的。在开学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做多些仪式的部分，例如入门口的时候可以拥抱一下，为孩子加油，让他觉得我们都是专注他的需要，也都是很关心他的。而他放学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多些聆听他究竟在学校发生了什么事，留意一下，我们要了解他的情绪的感受，而不是问他究竟在学校学了什么。当然这件事都是很重要，但是我们一定要去关顾他的感受、他的情绪、他的需要为先的。我都是一个妈妈，我希望大家跟我一样一起努力，做我们仔女的神队友，加油！工联最新 YouTube 节目阿共 Channel 在 YouTube 等着你啦，记得 CLSS 按个钟仔，留意我们最新资讯。